可能大家刚吃过午饭，有点想睡觉。不过，接下来的内容是非常值得你去留心听的。可能我先简单的介绍一下我自己。在2017年今年1月的时候，我们在北京的全球华人春晚，致富集团刚刚荣获最具竞争力的品牌。然后也是在118个国家的全球华人里面呢，荣获了华人楷模年度人物，也是在今年年头。然后呢，这些是我之前的一些履历，哦，就大概看一下。我们现在有的业务，有六大块，有娱乐电影、教育事业、峰会、美容全产业链、国际贸易等等。我们的公司文化是因为相信所以看见 ，See it when you believe it。然后呢，我们的公司远景是本土情、全球梦。好，说到这里呢，我开始要讲一个故事了，你们准备好了吗？一般在演讲之前呢，我都会以这个小故事作为开始。这个故事是这样子的，在35年前，有一个美国将军就到了中国大陆的西藏，见达赖喇嘛。那他们据说是要有谈判的一个沟通。那当这个将军，美国将军啊，去到达赖喇嘛的这个地方的时候，进了一个房间，有一个茶室，一个茶桌，很简约的两个椅子，在茶桌上有两个杯子。那个美国将军一坐下来，什么都没说，达赖喇嘛也什么都没说。那旁边有一个茶壶，茶壶里面有水，那他就拿起那个茶壶，倒了自己的杯，倒那个杯满的时候就停着了，然后呢就开始倒将军的杯，倒，已经满了，还没停，还继续倒，然后就溢了出来嘛，对不对？然后将军就等，够了，达赖喇嘛说好，放住。达赖喇嘛问了他一句话，他说，你明白还是不明白？那个将军说，你这个人是不是有问题？当然是不明白了。那个达赖喇嘛二话不说，把将军的杯的水倒了，放回原位，然后再拿那个茶壶的水开始倒，倒到那个茶杯的水满了，停着，然后再问那个将军，你明白还是不明白？将军回答说，神经病，当然是不明白。然后呢，达赖喇嘛把他的杯的水倒掉，把自己的杯的水也倒掉，然后开始倒那个水，倒满了停着，把他的杯的水倒满了停着，然后说了一句话，我们可以开始谈判了。听到这里，你们明白还是不明白？如果你刚刚听了这些你觉得不明白，其实是正确的，因为只有你明白自己不明白的时候，你才能明白原本你想要明白可是你不明白的事情。你们明白吗？其实我要说的就是说，当我们来到这个论坛或峰会，我们有各方面的专家跟专才，每个人都是有丰富的内容，所以只有在我们有一个空杯的状态的时候，你才能够完全吸收。现在明白了吗？我可以开始了吗？我的主题是讲到文创架构。为什么我会讲这个主题呢？或者为什么文创商会或者文创峰会主要是要强调架构这个事情？因为文化对于很多人来说是
不赚钱的东西，或者是一个只有付出可能没有什么盈利的东西。那我在两岸三地跑了大概好几年，就留意到一个现象，就是说哎，我去了台湾，我看到台湾的文创商品做得非常好，然后去到中国大陆，哎，文创商品也非常好，可是却没有一个系统去诠释说明到底文创应该要有一个怎么流程去进行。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们把文创架构设立出来。那文创架构主要来讲五大点，第一，它必须要有文化的基础，也就是说不忘初心，必须要有历史的根据或基本的条件的。那我们鼓励的不是单纯的创意，因为单纯的创意是无中生有，就好像你突然间做了一种很独特的设计，那没有基础的、没有文化基础的创意呢，那个推广的力度其实非常要非常大，也有一定的难度。可是以历史文化为基础的创意，我们叫简称文创，它是可以有一种共鸣的，就是会有更容易延伸、更容易推广。所以我们鼓励的是有文化历史的创意基础上做创意。那第三点，我们强调的是知识产权，所以我们等一下有一个 主讲人就是 Francis， 他会专门讲产权的部分。我不知道在其他国家是怎么样，在马来西亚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一般人说何必那么创意呢，因为你创意了会被人家抄袭。所以当一个人这么说的时候，表明了他对知识产权的保护没有一定的概念。那知识产权的保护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只有你把产权保护过后呢，你才会产生真正的商业价值。所以我发觉到马来西亚在产权保护方面有严重的缺口，所以我们就把 Francis 请来了，等一下他明天的时候他会更加仔细的说明产权的重要性。然后我们就说有了文化、有了创意、有了产权，那要怎么办呢？你必须要有一个很好的商业模式去推动、去推广，那你的商业价值才能变成盈利模式，才能赚钱。所以最后我们提供了第五个架构，就是资本运作，就是产权跟无形资产证券化的部分。明天也有另外一个专家 Casey， 他会专门讲产权证券化跟无形资产证券化的部分。因为今天我们在做产权保护的时候可能有一定的费用，或者做文化产业的时候的投入会很大，可是这种无形资产我们简称软实力，可能你觉得没有办法变现啊，我们何必花那么多钱去做这个部分呢？可是今天跟以往不同，因为金融界的发达，产权已经是可以证券化了。那可能很多人不懂，所以我们其中一个主讲人明天就会讲到这个产权证券化的部分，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有时候无形资产的价值或市值可能还高过实体的部分。那下面你看到一个挂壶，我另外提了三点。其实文创架构是一个流程，可是它的呈现是主要三点，就是能够做到精准的营销。怎么叫做精准营销呢？也就是说现在的 Facebook 啊、网红啊等等的，他们可能有很多人我们根本都不认识他，可是他却有1000万的 follower， 那他是可以产生商业价值的。那为什么他能卖呢？因为他有做到精准营销的部分。所以今天或明天另外一个主讲人李贝，因为他是80后90后，他可以跟我们分享怎么做精准营销。我觉得这个也是势头上、趋势上我们必须要了解的部分。另外文创离不开影视的推动，也就是说现在的 Facebook 也好、直播平台也好，都是以 live video 影视的呈现。如果是单纯图片的呈现，可能你的marketing 或者营销的部分已经赶不上时代了。所以我强调它必须要有影视的推动，
所以文创是离不开影视的行业。最后一个就是文体旅游地产的结合，也就是说当我们有这么多好的软实力的内容跟内涵的时候，其实最终我们必须运用到生活上，而生活就是文化、体育、旅游、地产这个不可或缺的一部分。那今年年头我们看马来西亚的大部分的新闻都说行情是比较差了一点啦，那个商场的业绩都跌了20%啊，房地产很难卖啊之类的。那在对于我们做文创的人而言，我相信胡总认同是没有不能卖的东西，只有两个因素。第一就是你的最终目的是什么，也就是你的精准营销是什么，我们要经过那个去设计。第二就是你有多少 budget 去做，也就是说你商场没人来，你要引1000万人来吗？那我就你能够投入多少资金去做。所以没有做不到的事情，只要知道精准的市场，和第二就是有 budget 的话是做得到的。文创的历史这个人长篇大论我就不说了，我大概简易的说一下。其实文创最容易发挥的时候就是行情差的时候，因为如果行情好的时候文创非常难发挥。因为你试想想，如果今天房地产我卖得很火的话，我何必那么烦恼呢，对吧？我就好好卖好好卖，多起几栋多卖就好了。那文创正是会在行情最不好或者是转型升级的时候发挥的最好。为什么？因为文创它可以创造价值，所以文创就是现在不管马来西亚、中国其他国家一个必经之路。也就是说接下来的经济你要懂得创造价值，而最好的渠道就是听过文化，就是透过文化创意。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新闻，我是昨天把它拿下来。这个是中国的“1325”战略新兴行业发展规划，它有提到会有5个规模10万亿的资助，有哪五个呢？信息技术、高端制造、生物、绿色、低碳、数字创意。其他前面4个呢，那些投入都非常大，非常高成本的投入，很高的门槛。所以呢数字创意就包括文创在里面，是一个最有潜能的，在我的个人的看法。根据数据显示啊，中国的文创产业只占 GDP 的5%，中国大陆。美国的文创产业占 GDP 的40%。那未来5个10万亿的市场，那个10万亿的数字创意，中国是预计把5%提高到20%。也就是说，各位听清楚了，未来5年到10年，文创产业会有4到5倍的成长空间。你们兴奋不兴奋？好，那这个也是为什么我们会专注在这个的部分。你必须了解世界在转变的政策等等。所以中国还有非常大的成长空间在文化创意方面，那马来西亚当然跟中国是同步的。这个是我很喜欢讲的一句话，现在是最坏的时代也是最好的时代，只要站对台风口，猪也会飞起来。刚才我解释了那么多，就是要跟你们说的，现在就是其实去年已经是文创的风口了，已经是文创功夫了。接下来的10年，文创产业的相关衍生产业都会有非常大的成长空间。所以请问你准备好了吗？Eric， 在我做这个峰会的过程当中，有不少人问我几个问题。因为
其实我们一般的嘉宾是来自中国大陆，当然我们有非常多中国成功的案例，那其实不是的，其实这个案例就是马来西亚的案例。这个是去年我们在中国大陆180面向中国市场的案例，这个叫做 Papa Nyonya 的冰皮榴莲月饼，还有一个 video， 因为我是说了嘛，文创一定有隐私的推动，我会播一个 video 让你们看一下那个 feel。 这个月饼去年在中国大陆卖了50,000盒，卖了50,000盒，今年他们应该打算要卖500,000盒。 OK， 等一下看完这个 video 的时候呢，我再跟大家解说一下。 Eric， 麻烦，有声音吗？在海那边，在马六甲海峡那边，有一个海上丝绸之路，一直通往欧洲。在海那边，有一群美丽贤惠的女人，她们是中国人远渡南洋，与当地人结合生下的后代。她们善美工，勤美食，有着自己的服装、饮食文化与传统。她们有一个美丽的名字，叫小娘惹。在南洋漫长夏日里，他们在椰风树影下将南洋与中华美食完美融合，创造了娘惹美食。年年中秋，他们为爱的人用当地食材手工制作出美味、健康、清淡的月饼。现在我们用海上丝绸之路将南洋娘惹月饼带回他们的故乡中国。帕帕尤尼亚冰皮月饼系列，来自马来西亚的南洋之恋。啊，那个刚才那个 video， 如果你看完了，你应该有几个感觉，就是他其中做的非常重要的就是精准营销，因为一开始他们的 target 就是中国大陆市场，所以里面讲的每一个词，你看啊，他说海上丝绸之路啊，怎么样跟南洋结合啊，然后做给心爱的人的月饼，你看完了过后，很想买来试一下，所以去年一试就50,000盒了，啊，今年500,000盒。有兴趣代理的话，那我看到帕帕尿的代表宝儿是吧？宝儿站起来一下，宝，他们有在，哦，他们有在，有兴趣代理的可以找他们啊，哦，他们都是非常棒的人，今年他们应该会去到50,000盒了，那也在积极寻找代理当中。我们看下一个案例。Thank you.
这个案例是在台南，它是叫茶的魔手，它在台南有600家连锁店。你看完这个 video 过后，你只有一个感觉，就是它的茶非常的安全。然后呢，你就会很想跑去它的连锁店。我也做了同样的动作，其实它是我们的客户啊，去了它的连锁店买一杯刚才那个茶来喝，坦白说，没什么特别。所以你看到影视跟 video 的能力是可以帮你做到这个文创的价值，然后整个感觉你觉得安全，这个完全就是我刚才说的精准营销的部分。所以为什么给你们看 video 呢？是因为 video 比较容易表达，因为就算给我讲半天我可能讲不出这个感觉，哦，所以这个就是那个 slide。所以你看，茶的魔手在台南有600家连锁店，在台北其实没有几家。那文创也说明了地域性的价值是可以被创造的。等一下。所以呢，等一下。可能那个 video 太精彩了啊。OK， 那我们说一下年轻人喜欢的一些玩意啊。所谓的精准市场，当然我们不能忽略80后、90后这个市场，因为他们有庞大的消费力。去年奥运会的时候就有一个洪荒之力，大家听过吧？洪荒之力，那洪荒之力这个东西也可以变成 IP 哦，有人跑去注册了，也有人卡通化了，也有人开始变成表情包，也有人开始把它变成动画、动漫、手游等等。所以我们看到说文化创意产业的内容的 IP 是可以无限延伸的，当然首要的你保护了这个产权了吗？如果你没有保护，是谁都可以用的。所以为什么我们有其中一个主讲人会专门讲这个部分，他有非常多国际的案例，哦，就是有些人在可能在马来西亚产权保护得很好，可是去到国外就出问题了，也有可能在国内中国大陆的产权完全保护了，一出到国外就遇到问题了，都有。所以他有非常多的实例，在明天会跟大家解说。影视的部分我继续的说明，这个叫喜羊羊灰太狼，叫做奥菲曼集团，他的盈利模式完全是来自玩具，也就是说玩具是他的精准营销的部分，它的盈利来自玩具，可是它是做了很多的内容，哦，所以现在拍电影啊之类的，不要以为只是靠票房赚钱，其实就好像那个 Minion 那个小黄人啊， Minion 那个 Minion 啊，它的盈利完全是来自于授权跟玩具，它的票房其实没什么特别。那文创创意产业是不是局限于商品呢？其实不一定哦，这些是我非常快的放了一些案例，那个大黄鸭、100个小叮当、100只熊猫，那个成都的那个熊猫，日本的那个在建筑上面的 Godzilla， 这些都是 IP 哦。那我去到台南遇到一个非常奇怪的现象，所以我特地放了，就是这个 Hello Kitty。 这个 Hello Kitty 是火锅店，其实 Hello Kitty 跟火锅店有什么关系呢？其实一点关系都没有，可是呢我去了台南这么多次，高雄每次都要排队，每次都轮不到我，这个就是 IP。 所以我们在讲文创架构的时候，
同时我要提醒的就是说，它未必是要你独有创造的 IP， 产权是可以买卖的，你可以买人家的 IP， 你也可以卖你自己的 IP、哦、所以像这个火锅店它就用了 Hello Kitty 的 IP， 一个不搭边的事情，可是营业额却非常的火。讲一下，这个是台湾的三太子，三太子原本是神明嘛，对吧？敬而远之。当可是台湾在文创方面领先很多，他把它卡通化，也有电音三太子，也变成了表演，然后也变成了各种各样的衍生产品，有电影，也可以做黄丽饼的代言，所以文创产业有无限的可能、哦、所以它的衍生产品是非常多的。这个是马来西亚的 Upin Ipin， 应该中国大陆的人应该不知道，在马来西亚这个就等于喜羊羊灰太狼的部分，可是是在马来区、印尼、阿拉伯地区非常受欢迎的动画，也有非常多的衍生产品。然后你看一下迪士尼也是一样，它的营业额主题公园占了31%，然后其实它还有其他的娱乐啊、网络媒体啊之类的、哦、这个是我特别的一个案例。很多人说，就有人问过我一个很特别的问题，他说我是做生产的，我是做五金行业的，这个跟文创应该是搭不上边吧。可是呢，这个是我朋友的一个商品，这个就叫做 Giraffe Camera， Giraffe 是长颈鹿的意思，它的 IP 是长颈鹿 Giraffe Camera， 它就是一个可以固定型转向然后有镜头的一个摄影机，那在美国只是靠网络的精准营销卖得非常的火。那之后呢，因为 Giraffe Camera 已经被认同了过后呢，它就开始有了其他的衍生产品，例如 Giraffe 的那个水喉，水喉一般都是弯弯的嘛，不能固定的 Giraffe 的水喉， Giraffe 的各类产品就陆陆续续出来。所以就算是做生产的、做五金的，哪怕是一个钉子、一个锤子，都有文创的可能、哦、这个是在诠释给你们了解一下。这个是更加特别的，这个是卖马来西亚叫做厕所纸，我不懂其他国家叫什么。你看这个厕所纸就没什么特别，就是有颜色，可是是卖得非常好，卖全球，叫做 Resona。 那以后很难说，说不定汉制造梦也可以出厕所纸，可能也可以卖得很火，很难说、哦、这个是可以考虑的部分。所以提供了这些案例，就是让你们知道其实行情并没有不好，其实行情不好是一个骗局。我觉得只要你懂得创造价值，永远都不可能行情不好。所以了解文创架构，了解文创商会，多学习，多交流，只要你会创造价值，行情好得不得了。谢谢。再一次热烈掌声给予我们的陈杰运先生，就是他所说嘛，没有行情不好，就只有你脑袋转得不够快。只要呢，你就发挥你的创意思维，每一个时候，无论是淡季旺季，行情都是好的。好了，接下来呢，我是邀请一位来自中国武汉的80后，他就自称为呢是个敢于替做梦者实现梦想的筑梦人，他投身于地产界呢已有13年的光阴，目前呢是个拥有超强团队的专业地产开发商。2015年呢，他就设立了文化创意部门，紧接着呢就推出了数个别具心思和创意的产品，获得空前的成功。他被誉为中国创意策划的领军人物，他
就是华夏五千控股集团的董事长，请大家热烈掌声来欢迎您，胡飞先生。大家下午好。我再往前半步就掉下来了，你们信不信？不信啊？下来没有？信了吗？什么是创意？你要敢创才能意。我再上去啊，你们等一下别不信，我又下来了啊。掌声。刚刚跟大家开了一个小玩笑，因为什么呢？其实刚刚大家的掌声不是给我的，是给你们自己的。为什么？因为大家今天来了，来了就要给你自己鼓掌，对不对？因为今天来了一定是有价值的。首先我要感谢这个致富集团的陈杰运陈总啊，感谢我们这个中华大礼堂能够给我这个机会站在这个平台上。那么大家今天来啊，我看很多朋友中午这个吃饭也没吃好，休息也没休息好，肯定就是想来听干货的，对不对？对不对？那我等一下我就讲点干货大家听一下。刚刚我们陈总说了文化创意的很多案例，我想问一下大家知不知道文化的定义是什么？有没有朋友知道举个手看一下文化是什么啊？其实这里不是卖关子，文化大家度量一下，百度手机上面都有了。文化就是人类物质文明和精神文明的总和。所以开句玩笑说，我们经常有时候开玩笑说，哎，你这个人怎么这么没文化？不要这样说，这样说是错的。因为任何一个人他一定有他的行为生活，有他的物质精神的沉淀，所以这个人一定是有文化的，只是他的文化程度够不够，对不对？所以大家以后不要跟别人说你没文化，但是你可以说你的文化程度不够。所以这里说一下文化的定义，想引出什么呢？因为今天大家来参加的是文化创意峰会，所以文化创意的定义是什么？大家有没有人知道？举手答对了有奖品的。好，这个大家可能都很谦虚啊。其实我在这里通俗一点讲，因为文化创意的定义刚刚我们陈总的那个 PPT 里面有啊，他也没有去给大家解读。可是大家来是为什么呢？我想大家今天来就是想知道三个事情。第一个，所有的项目产品企业文化它的根在哪里，它的灵魂在哪里，对不对？有没有？没有啊，那我下去了。有没有啊？有，是不是？大家找，这是一个。第二个，创意方法。我想很多人大家想看一下，哎，你这个项目怎么赚钱的，对吧？你是通过什么方式啊去激活这个项目，激活这个产品，甚至挖掘企业的文化。所以第一个事情，找到它的根和灵魂就是文化。第二个事情，用什么方式用什么方法就是创意。第三个，我们做这些事情是要盈利的，对吗？是要有商业模式的，所以它是一个产业。你只有有了一个成熟的商业模式，有了一个可持续盈利的模式，你才能称其为产业。所以我的通俗解答就是文化创意产业解决三个问题。第一个，寻根找灵魂。第二个，它的方式它的手段啊，它的模式是什么。第三个，我们要让它赚钱，对不对？对不对？好，还有人还有朋友没睡着啊，看出来了啊。
那么言归正传啊，刚刚主持人介绍了这个我在文化创意地产啊上面的一些见解。我是从08年，那么在20万元人民币，08年涉足到房地产行业，啊，那么现在我把它翻了10000倍，啊，10000倍，怎么做到的？大家看几个案例啊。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项目，是我09年在中国恩施的一个项目，这个项目叫中国西都茶城，啊，如果各位朋友有机会去到恩施旅游的话，可以去看一下这个项目。那么这个项目里面重点的不在于地产开发，因为大家都知道传统的地产开发拿土地盖房子，然后卖掉物业，然后盈利，然后走人，对吧？那这个项目我们很大一部分是在做文化，啊，是在做别人没有做的东西。说几个点，第一个，这个项目对面的啊，就是这个项目正对接的一个项目，也就是附近的项目，叫武林国际建材城，啊，我想在马来西亚应该也有类似于这样的啊集中的这个地产。那么当时的售价是人民币，均价是6800元。然后我们几个股东在做中国西都茶城的时候，最初拿这个地块的目标也是7000元左右，啊，7000元左右，做的物业产品就是茶叶市场，啊，我不知道在座的可能对这个茶叶市场有没有概念，那么就是专门卖茶叶的商铺，啊，这个可能这个解释大家就很清楚了。这个项目最终卖了均价12000元，比对面的项目每平米多卖5000元人民币。为什么可以做到？大家一定很想知道。因为这个项目最初定位的跟这个，因为建材市场大家知道可能就是卖一些啊装饰装修的一些建材，那么茶叶市场顾名思义啊，围绕的是茶的啊，这个销售啊，收集仓储，所以呢无外乎就是传统的这个市场商业商铺。可是这个项目我们最终大家看到这个图片，右边最高的是一个办公楼，它是结合采茶工具背篓，当时这个是做的全球最高的背篓啊，一个竹编的工具啊，它现在是茶研发茶的一个研发中心和一个办公楼，啊，这个可能在建筑上它是一个创新，就是我们叫做地球上啊最高的背篓，啊，吸引眼球，这是一个话题式的营销。那么第二个，在内部运营的时候，它不是一个简单的办公楼，里面有一个啊科研的这个茶的研究中心，这个呢就作为了整个项目的驱动器。那么一个硬实力一个软实力给到消费者去购买这个物业的升值空间，啊，和他的这个物业的保值和溢价能力的时候，提高了投资者的一个信心。第二个，大家看到这个城墙啊，它下面的这个多层是个城墙，还有城楼城门，最终我们把这个中国西都茶城打造成了茶文化综合体，不是简单的茶叶商铺。那么茶文化综合体，我想可能在座的很多朋友知道，中国的巴雅文化是琴棋书画诗酒花茶，也就是我们在喝茶的时候它一定是讲求氛围营造的，对吗？比如说现在大家坐在会场上啊，一个简单的一次性的纸杯啊，喝一口茶，和你坐在一个很有氛围的茶馆里，那么墙上字面上啊，墙上都是字画，是吧？还有这个檀香啊，还有古筝，叫琴棋书画诗酒花茶，它是一个整体的体系氛围。那么这个时候
可能大家喝的茶的感觉会不一样。那么所以说最终我把这个项目打造成什么呢，就是茶文化综合体，把琴棋书画诗酒花茶巴雅文化全部揉进去了。那么里面我们自己自持了10000多方的这个物业，也就是相当于说可能很多开发商会认为，哎，这10000多方的物业如果销售的话，咱可以多赚1.5亿人民币或者2亿，咱没这么做。我们支持了干嘛呢？和中国书画院院长李宝林老师成立了武林画院，啊，和相关的协会，啊，我刚刚说了巴雅、琴棋书画、诗酒花茶，那么各个协会、各个机构相应的成立了这巴雅文化的运营机构。那么就通过这样的一个动作，我们在开盘当天，目前还没有人破这个记录，我们在1000人体育场里面去开盘，一共300多个铺子，1个小时之内全抢空，没抢的铺子要砸场子，啊，砸凳子。那么最终的销售均价是13000元，创造了当时恩施的一个奇迹。那么所以说大家算一算，我整个的建筑体量的商业面积是20万方，我每平米比武林建材城多卖了5000元。可是我们为了做一系列的文化动作，挖掘这个项目的根和灵魂，我们多花了每平米1000元的成本。那么我们算一个简单的账，也就是我们单方盈利每平米多4000元，乘以20万方的商业，大家算算是多少钱？8亿人民币。所以这个项目2种玩法，第一种和武林国际建材城一样，茶艺市场 OK 7000平米走掉。第二种，我刚才说了，我们自持10000多方1.5亿到2亿人民币的资产，然后做了一系列的琴棋书画诗酒花茶的运营。可能在这个节点的时候，很多恩施传统的开发商会笑我说这个年轻人有病。我那个时候29岁，他们就说我有病，说你这个好好的物业不去卖，对吧？1.5亿、2亿砸在手上，啊，去搞什么人，就是情怀吧，我们所说的人文的一些东西。但是最终我们比周边的楼盘，甚至比我们靠市中心的更好地段的楼盘多盈利，这个项目8亿人民币，这是一个案例。那么第二个是在武汉，叫汉口印象。这个项目呢，可能大家买过居住建筑的，啊，居住就是住房，啊，住宅，啊，很关心的一个问题就是居住环境。其实这个项目当时的周边环境不是很好，那么它有高压线，有污水处理厂，然后这个项目当时的均价当地5000多元每平米人民币，我们最终现在是做到了9000元每平米。大家可能又在问，那你又在想什么招呢？我们当时请武汉的叫做这个活化石的老艺术家叫何作涵老师，跟他共同打造了浩斯老文化博物馆。2012年的时候，也许在全中国还没有开始做文化产业、做博物馆的时候，我们在这个项目支持了，依然是这个方法啊，就是可以卖到2亿的资产，然后做了一个浩斯老文化博物馆。那浩斯老可能大家不知道是什么意思，浩斯老在武汉话的方言就是吃货，啊，吃货，啊，就是对美食有独特的这种一类似的人，啊，武汉话叫浩斯老，啊，做了这种吃货文化的一个博物馆，里面包括所有武汉的小吃文献资料，还有传承人，啊，还有这些这个街头的艺人，我们把它都给保留下来，啊，请到这个博物馆里面进行一系列的运营。那么最终这个物业住宅每平米也是多3000元，商业就更不用说。那么最后这个项目的溢价
也是几个亿人民币。最后说一个项目，刚才大家看到了，一个是商业地产，第二个是住宅项目，这个是产业地产，啊，是一个企业总部。那么我们怎么做的呢？我们打造中国首个以工业旅游，啊，工业旅游，用穿越文化打造。可能大家对穿越文化应该很熟悉了啊，因为以前有这个《寻秦记》，对吧？还有现在很多轻功系的穿越剧啊，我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啊，年轻人很喜欢。所以呢，我们在这个项目里面就把穿越文化引入到项目里面。所以就是说，大家可能不知道文化的魅力在于哪个地方。其实，我们去深挖文化，找的就是它的根，它的灵魂之所在。所以大家如果给大家一个建议，我们由地产衍生，不管大家以后碰到什么项目或者是企业的这个项目的难题，大家不妨去静下心来，去思考一下，我找它的根，找不到它的魂的时候，我能否去思考文化，能否静下心来深挖文化，大家一定可以找到解决方案。那么第二个，穿越文化怎么可能跟地产嫁接？也许是影视剧，刚才我们陈总说的，也许是综艺节目，怎么可能是地产呢？这个项目叫穿越五千城。为什么叫五千城？里面有五个区，穿越亚洲城，穿越非洲城，穿越美洲城，穿越欧洲城，最后一个是穿越未来城。这个里面最奇葩的就是穿越非洲城，当时跟我一起合作的三个股东都反对，说你这个房子做成欧洲城是吧，做成美洲城，美洲小木屋大家知道，欧洲的城堡大家也知道，这个可能还好销售，你做成非洲城全部是这个茅草房子是吧，木头房子，这个怎么销售呢？我跟大家说一下，我们的非洲城最先卖完，买非洲城的企业家全是八零后，不管他是穿二代也好还是富二代也好。为什么？因为八零后的企业家带的是九零后的团队，他们都喜欢在大草原，在自然的环境中，在 coffee， 在喝茶，在聊天，在逛公园的时候就把事情给谈成了，就把事情给解决了，就把工作给完成了嘛。所以非洲城卖的最好，最先卖完。那么所以大家有时候会想，哦，文化找根找灵魂方式是什么？创意，创意来源于什么？来源于生活，来源于叫做大家说八零九零后是用脚投票，我不管他是用手投票还是用脚投票，一定是来源于你客户的诉求，大家同不同意？此处没掌声吗？我不讲了，谢谢谢谢。所以说每当大家找不到方式的时候，大家可以想一想，创意你一定要创，怎么创？就是找你客户的诉求和痛点。那么这个项目现在整个自草包下算下来，我们净利润盈利，这只做了一期啊，已经有很多资本方在收固定资产跟我们谈，净利润目前是12亿人民币。所以这三个项目下来就创造了一个奇迹啊，也是很多这个大家号称文创地产的奇迹，30亿的利润怎么来的？所以呢简单的说一下，但是像写小说一样的画风一转，我今天讲的不是这个主题，大家是不是疯了？大家说你不是讲文创地产30亿的奇迹吗？怎么不是这个主题呢？因为这是我的副业，不是我的主业，但是是我主要的 盈利收入。我的主业是干嘛的呢？等一下大家看，我的主业就是从坚不可摧到屹立不倒。坚不可摧的是房子
啊，我做开发商一定要做一个良心开发商，绝对不做质量差的房子。所以房子我们做它一定是坚不可摧的，到屹立不倒。什么是屹立不倒呢？中华五千年的这个文化的传承，一定只有匠人精神和创意精神这两种精神的支撑，我们才能屹立不倒。这是我对五千年文化传承的一个理解。所以我的主业是做文化创意产业啊，跟我们陈总是一路人，是志同道合。所以刚刚说的文创地产是我的副业。那么我做地产这么多年，我赚了这个第一桶金以后，我一直在专注于做文化创意地产。可能是在文创这个产业大家还没有关注的时候，我是最早做这一块的。那为什么做这一块呢？我当时就在想一个问题，其实从2013年的时候我就一直在想，那么现在房地产大家都说暴利行业，都说赚钱的行业，那总有一天它会回归于平静，它会回归于正常。那么这个时候房地产行业到底是什么呢？其实如果说这个没有满足于大家的诉求和功能需求的话，它就是一堆钢筋混凝土，它是一堆冷冰冰的没有任何价值的东西。可是很多人花了毕生的精力，花了毕生的财富去追求一堆冷冰冰的东西。因为我是自己是学建筑学专业的，我就在思考这个问题。当然这可能是我个人的情怀，所以那个时候我觉得文化创意地产我这个方向找对了。所以这个时候我就一直往下游去挖掘。然后挖掘什么呢？一个建筑里面需要一个好的空间，一个空间里面需要一个好的品牌，一个好的品牌里面需要有好的产品。只有有了这些真实的东西和务实的东西，它才是有灵魂的。所以这就是文化创意产业的魅力。于是我这10年我一直在坚持做一个事情，就是做品牌，好的品牌，做好的内容。所以我想说的是，大到一个房子，小到我们身边用的每一个杯子、每一个笔、每一件 T 恤，这是最真实的东西。于是我花了3年的时间做了很多杯子，杯子是我的主业了，变成。所以我今天重点想给大家介绍这个杯子。这个杯子在中国的市场，杯子这个产业已经很滞销了啊，中国的杯子啊，我们中国三个东西，三个宝啊，大家知道。第一个，茶叶是中国的血液，丝绸是中国的皮肤，瓷器是中国的骨骼。可是瓷器做的杯子很显很少有年轻人去购买了。现在大家买什么呢？星巴克的马克杯，对吧？不锈钢的保温杯，对吧？还有漂亮的玻璃琉璃杯，对吧？可是买瓷杯的很少。大家说送杯子不吉利，为什么？送杯具。可是咱送的是瓷杯，大家说好不好？送瓷杯好不好？对不对？那么但是瓷杯，瓷器文化是咱老祖宗传承的这么好的东西，可是年轻人他不喜欢，怎么办呢？所以我的主业这么多年坚持，我就做了这么多杯子啊，大概100多款杯子。其实杯子也罢，房子也罢，都是器啊。中国古代讲器皿，一个是小容器，一个是大容器。这个里面就是我作为80后啊，我就不多说啊，我用一个片子来诠释大家对气的一个理解。谢谢。
新的时代在敲门，我们必须把门打开。你有没有想过，从你出生后，你就是中国，中国就是你。如果有那么一天，再没有中国功夫，再没有汉字书法，再也没有京剧，一个半，你该如何回答呢？一梦惊醒，有这样一群80后、90后，他们追逐着中华文明，重塑着中华文明，拿起文化的武器，誓死捍卫这片孕育了亿万中国人的文化土地。我们要让中国文明屹立不倒。我们团队花了2年的时间，试图去创造一种更轻松、更娱乐、更易于接受的方式去重塑我们的中国传统文化。我们选择了德化，选择了陈清一大师，创造了这样一个全新的器型。我们希望通过这样一个新鲜的载体，能够承载属于我们中国人的哲学，在动态间寻求着平衡。中国陶瓷在我的心里的位置是非常重要的，我有一种情结。然而在跟朋友聊天的过程中呢，他们常常会拿国外的瓷器来和我们作为比较，这个时候呢，我感到心里是非常的遗憾。作为80后、90后，我们一直受到外来文化的浸染，他们很好，他们深入人心。我们就在思考，如何将书本上的传统文化赋予到这个再日常不过的杯子上。在这次项目中，我们有机会把中国瓷器化重新包装，将更有创意。不只是一个杯子，它更应该是一份孝心，一个玩具，一夜星空，一件法器，一门哲学，一段历史，一种情怀，一份爱情，一股凝聚力。白瓷文化烙有不同时代的印记，随着时间的推移不断的演化，最终形成具有鲜明中国特色的艺术宝藏，外界称之为中国白。要想制作出洁白通透的白瓷，当然少不了不可替代的原料高岭土。在中国，高岭土的分布较散，且普遍品质不高，随着长期过度开采，它的稀缺性愈加明显，资源不可再生，供应链紧张，再加上不断提升的原料成本，这些都在提醒我们必须用好每一捧土。20多年来，我们就一直坚持手工来制作，然后材质啊，每一些层次我们都会经过精心的挑选，用最原始的泥巴来做，就直接烧制，烧制出来就温润如玉那样子。但是这个过程中要经过很多道的程序打磨啊，那样子都是纯手工打磨。在科技日新月异的今天，这种传统手作看起来确实显得有些笨拙，有些落后，但这些传承了千年的制作手法正是它的魅力所在。手艺人往往固执、缓慢、量少，因为他要专注，要苛求完美，这才是匠人精神，这才是手作之美。中国传统文化是华夏文明5000年的积淀，陶瓷被誉为中国的骨骼，是世界认识中国的重要元素。我们立志让中国陶瓷文化以一种全新的方式走进更多人的日常生活，以此来唤醒年轻人血液里的中国文化基因。
既然有好的东西一定要把它传播出去，这个东西是中国的东西，老外如果喜欢了，中国人你好意思吗？好，谢谢大家的掌声啊。那么我的主业就是这个事情，这个事情我已经干了十年了，可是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我可能还要用第二个十年、第三个十年去干这个事，甚至用我一辈子去干这个事。最后结束语就是告诉大家，文化创意产业是一个既有意义又赚钱的事业，谢谢大家。好的，谢谢我们的胡飞先生。胡先生呢是道道地地的武汉人对吗？道地地武汉人。然后大家如果没有发现的话，其实在那一边呢，我们是有一个展览，是展示出呢在武汉各式各样的好的，那我们现在呢就来继续我们第三个的主讲人了，他就是我们汉字造梦的发起人刘立恒先生。在我们还没有介绍他上台之前呢，请大家先行观赏一个影片。去年我考上了湖美院的书法专业的研究生，然后去年我也去了法国，去了意大利，去了日本，把我的书法作品拿了和当地的艺术家做一些交流，然后当地的一些画廊和当地的一些企业和政府邀请我在那边做展览，大概计划明年就会在法国、意大利、加拿大、美国和日本做我汉字造梦的第一批的这样的一个展览。我叫刘立恒，然后汉字造梦计划的发起人，因为我是觉得既然有好的东西一定要把它传播出去，这个东西是中国的东西，老外如果喜欢了，中国人你好意思不喜欢吗？我觉得这么好的东西我就很可惜，而且现在有一个这样的趋势，就是不写字了，这么牛逼的东西，这么有意思的东西大家都忘了，所以说我写了一个汉字牛逼，我专门让老外拍照，我看那个老外我就让他拿那个汉字牛逼，我一定要让他知道这个东西就是很牛的东西，就是现在中国年轻人却把它忘了，我希望就通过这样的一个视频，通过这样的一个事件，汉字造梦这样的事件，呼唤起大家对这个东西的重视，因为国家层面的领导人都在重视，我们作为年轻的一代有义务去传播和发扬它。我就想做一个类似于要把中国传统文化推广到全世界的这样的一个计划，我会拿十年、二十年，甚至于我的整个这一生去做这样的一个行为，它一定是和我的工作紧密相关的。然后我就想到了书法这个艺术，就呼唤大家来写字吧。烧窑的时候，因为电压不稳定，不能开空调，然后当天是个三伏天，非常的热，我全身湿透了。我当时我就拿着毛笔写字，那时候已经写过一段时间了，那时候已经写了大半年了，就是写一些成语啊，写一些典故，写的比较多。当时随意写了一个真热，然后我就把它拍下来发到网上去，哇，轰动了。但因为那个天实在是太热，整个武汉是就是很热，非常热。那个字写了形式感不好，但是很多人传播它，我就觉得哎，我找到一个点。大家其实很多愿意是自然的，是没有约束的，是发自内心的东西，就是你想什么写什么，这样很自然，然后可以拉近别人的距离，这种感觉非常好。所以说很多人找我定制什么定吃粑粑一拳呐、啊，什么很扎实啊，什么就是随意的，就生活中很随意的，可以引起大家共鸣的。我的客户提供的是一种元素，这个元素可能是需要我们一块来加工，一块来包装，来完成这件作品。有可能客户提供这个元素就是整个我的创作的一个核心，因为我是觉得我的字体和客户的有些元素是从商业上从艺术上是结合的一个产品。因为我觉得做这样的一个计划不能完全是我来想，我希望是大家一块来出点子，大家一块来不同的想法，不同的东西提供到我这来，然后通过我的艺术形式呢把它表现出来，和时代相结合，才能做出更好的迎合时代的作品。萌生这个想法是在四年前，当时我的想法就是要把中国的汉字推广到全世界去，这是我最初的一个想法，但具体怎么实施，走到哪一步是后来的想法。那是四年前，那时候我还不会写书法，那时候从有这个计划开始我就开始练习书法，后来我就开始天天练。然后第二步可能就我希望，如果真要做这个计划，我是希望我有一个专业的身份，大学本科毕业十年以后，练字练了两年，然后考上了湖美院的书法研究生。考上书法研究生的第二步，
我就去了法国、意大利，去了日本，去了国外的一些很多国家，和当地的艺术家做一些交流，把我这个想法和当地的一些企业和政府、艺术家来给他们讲这个行为。然后我第一批的展览计划，汉字造梦的展览计划是有法国、意大利、日本、加拿大和美国这五个国家，去年就去了这些国家，然后和当地一些机构已经达成了共识，我明年计划就开始来在这些国家做汉字造梦的一些展览。这个汉字造梦计划会不止这五个国家，会持续到全世界20个国家、30个国家、40个国家。我希望在全世界每个角落都有我汉字造梦的这样的一个展览，想通过这样的一个计划来传播中国的汉字文化，然后来推广中国的文字的艺术。好，现在呢，请大家以热烈掌声来欢迎我们的刘立恒先生上台。其实我最喜欢他的一句应该是在那一边，要么呢就出众，要么呢就出局，这句话说得特别的拽。好，大家掌声呢请延续到他到台上为止。谢谢，谢谢大家。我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汉字造梦的发起人，我叫刘立恒。这个会场两侧的书法作品都是我的作品。今天有好多的人在问我，什么是汉字造梦？我简单的说一下，汉字造梦就是用书写汉字去创造梦想。今天我简单的和大家分享一下如何用书写汉字去创造梦想，去实现梦想，去把自己的梦想变成大家的梦想。其实汉字造梦这样的一个点子，这样的一个创意，是源于7年前我看到了一个国外的视频，一个美国的年轻人在传播中国一个古老的拳法。当时我特别感动，感动是因为一个美国人在传播中国的传统文化，而我们中国的年轻人却慢慢的在遗忘。我们现在的年轻人不太喜欢剪纸，不太喜欢景泰蓝，不太喜欢京剧，难道是我们中国的传统文化不够牛逼吗？不是，是中国的传统文化不懂现在的年轻人。我花了7年的时间去研究如何让现在的年轻人热爱喜欢并传播中国的传统文化，中国的汉字。所以我并没有像传统的书法家那样写运筹帷幄，写潸潸弱水，写天道酬勤。我写的内容是胸小的女人脾气都很大，我写的是胸大的女人运气都不会差，我写的是成人的世界没有容易，我写的是趁早把你的生活折腾成你想要的样子，我写的是明天我不想上班，我写的是晚上我好想喝啤酒。慢慢的我发现这些我写的点点滴滴特别多的年轻人在传播，大家都非常热爱。我的作品被传播到全世界很多国家，至今为止全球有大概10几个国家的收藏家收藏了我的作品。其实我想对大家说的是，其实只要你有梦想，只要你坚持，只要你对你热爱的行业去投入，就一定有所回报。今天我们有20多位企业家跟随我和汉字造梦组委会一起来到了马来西亚吉隆坡。马来西亚吉隆坡也是我们汉字造梦环球巡展的第一站。我们汉字造梦环球巡展今年会在5个国家巡回展览，我们的第二站是6月份的俄罗斯的莫斯科，我们的第三站是法国的巴黎，在8月份，我们的第4站是美国的纽约，在9月份。
我们今年的最后一站是在澳大利亚的悉尼，11月份。其实我在很多国家写过当地的一些文字，例如我在法国的时候写过巴黎不相信爱情，我在日本的时候写过我们不要忘记历史，但是我们不要记住仇恨。我在澳大利亚的时候我写过墨尔本欢迎你，我在新加坡的时候写过亚洲四小龙也没什么了不起。在这里我想对大家说的是，我希望大家能记住华夏5000控股集团这样的一个品牌，我也希望大家能记住汉字造梦，我也希望大家能记住用汉字去影响世界，用汉字创造梦想的年轻人。我叫刘立恒，谢谢。好的，等一下哈，林先生，等一下，不要急着走。好，那身为呢汉字造梦的发起人，我觉得呢，现在让你正式的带大家走一趟，好不好？好，现在呢，请我们台下所有的朋友们全部站起来，跟随刘先生呢，我们立恒呢一起一一的参观，然后你可以解释一下当天为什么那么写。我想问啊，你写那一句“要么出众，要么出局”，当时是什么样的心情啊？我觉得如果一个年轻人，如果你不去投入你的事业，你不努力，你就会被这个时代所淘汰。所以当时我就写了要么出众要么出局，你不出众你就一定会被时代所淘汰。好，说得特别好。现在呢，请大家全部站起来，刘立恒呢带领大家一个接一个的参观他的书法展览，有请了，麻烦你了。好的，在场的各位，大家准备好了吗？准备好的话，那么请给我听一下全体的掌声。啊，证明大家有用心在听，很好。那现在我呢，正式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第四位的主讲人，他的名字叫黄远正，是汉字造梦的董事长，同时呢，他也身兼中国国学院书画院的副院长，民革武汉委员会书画艺术研究院的副院长，武汉文化传媒协会的副会长和武汉长江书画家协会的副会长兼秘书长。现在呢，请大家以最热烈掌声来欢迎我们今天最后一位的主讲人，就黄远正先生上台。
大家好，非常高兴来到吉隆坡和大家分享汉字造墓的快乐。原来呢，前天我从内蒙回来，那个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没有准备我的那个演讲词啊这一类的东西。办公室呢给我起草了一个相应的文件，我刚才看了一下呢，那个胡总啊，好多内容都讲得那么全面，那个立恒啊，把那些细节讲得那么样的精彩，那我无话可说。那我觉得呢，你就想到哪儿就讲到哪儿，我就偷你那稿子，所以那个稿子就放在下面了。那我尽我的努力好不好，尽我的感受和大家来分享一下。我想呢，汉字造梦啊，这个梦呢应该源于中国梦。汉字呢其实是中国汉文化的精髓，它是最优秀的基因。那么从汉字造梦这个角度来讲，立恒先生呢有了这么一个创意，胡飞先生呢给了大力的支持，将汉字造墓呢推到了这样一些有卓有成就是吧这样的一个效果，社会影响力也很高。我想呢，汉文化呀是一个博大精深的一个系统，它涵盖着华夏文化很多的内容，因此呢华夏文化其实也是汉文化。那么汉字造梦呢，它援引了华夏文化的精髓，所以我想呢，大约在2009年华夏五千公司的成立，就决定了今天汉字造梦的必然的结果。中国啊，在文学艺术上呢，大约有三大个板块是其高度概括为艺术的。第一个呢就是书画，一书一画就书画。第二个呢就是戏曲。第三个呢就是唐诗宋词。这是中国文学艺术上三个板块至极的，再也无法超越的这三大的宝库。今天呢我们用汉字来造梦啊，我的感觉是我们进到了汉字库，我们拿到了一把金钥匙，我们用这个金钥匙在这个汉字库里面可以找到无穷无尽的创意的天地，无穷无尽的创意的元素。因此呢汉字造墓是一个前头非常光明、非常正能量、非常符合今天中国在世界上的地位。我第一次呢给汉字造墓的那一帮年轻的朋友们坐着谈、坐着聊，但是我觉得呢我能做点什么呢，所以我说大家跟我在一块3年。第一年呢最好让大家有一台车，第二年呢让大家有个房，第三个呢我想第三年呢我想让大家感受到有一个美好的未来。这是我和他们第一次交谈作为董事长我的一种承诺。既然他们两位刚才把很多的内容说得那么样的完善，我想呢我就随着他们来谈一谈我对汉字造墓的规划，包括它的未来。汉字造墓啊，从我个人的理解的角度，习近平主席谈到了中国梦，李克强总理用一带一路给他做践行。那么一带一路我们在丝绸之路的时候第一次带出去的是瓷器、茶叶、丝绸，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这三大块。那么我们今天
践行一带一路，我们带什么呢？还有什么好带的呢？包括瓷器，就是中国的代名词，我们还带那些丝绸、茶叶和瓷器吗？因此我们在给汉字造墓的时候，就给他构思了一个，我们要把我们的汉文化带出去。汉文化博大精深，创意累累，有很多的元素可以供大家去创造，供大家去努力。那么从汉文化这个角度，我们通过汉字造墓，就相当于我们拿到了一把金钥匙，我们在这个仓库里面，可以找到我们无穷无尽的力量。那么我这样才说，第一年给大家努力看个结果，来一台车，第二年努力来个房，第三年给你一个美好的未来。所以我们会见章见字践行，按照这样的一个思路走下去。创意这件事啊，那个胡飞老总做文化房产，从20万做到30亿，是利润喽。那么我们汉字造墓怎么做呢？所以我想啊，通过一带一路，要把汉文化带到全世界。所以我想啊，至少通过我们的努力，在1至2年内，我们要将10000个企业家，包括他们的产品，带到国外去。那么这些产品，有些呢原来是继承的，有些呢可能在研制之中。如果我们借汉字这个媒介，发展经贸，把汉字的灵魂精髓赋予到这个产品上去，可能这些产品在短期内就会形成一种力量。你比如说一个 T 恤，比如说一个帽子，比如说一个鞋袜，都可以赋予很多的汉字的元素作为艺术把它表达出来。汉字最美的地方啊，它是用点线连接我们对未来的一种情感，表达我们对美的线条的一种追求。所以说这些元素呢，就我个人和立恒和大家玩起来有很多很多的可操作性。因此呢，我们主张在2年内至少要做1000件有关汉字的作品。有一天呢，突发奇想，说创意啊，怎么样找到创意的点儿呢？我发现啊，中国人从来没有买过一只袜子，都是买一双一模一样的袜子。那么我觉得，我跟一个心理老师我们在聊天，假设说我姓王，那么我一只上袜子上面写一个王，很小咯，包括还有大的。另外一只呢，可能写上快乐，可能写上纠结，可能写上今天我不高兴，别理我等等等等。那么用这一双袜子可以配其他10几双袜子，那么这样的系列就很有趣很好玩。然后用点线来表现这样的一种艺术效果，我们是觉得没有任何问题的。因此呢，真的有可能在半年以后，最多1年，你会看到市面上会有一只袜子配15双另外的袜子，或者12个12生肖，让你感觉到有趣，让你觉得好玩，让你觉得很有味道。从袜子这个角度，放在 T 恤，放在很多很多的日用品上面，它都可以这样玩，它都可以这样想。我前天从内蒙回来，发了一个朋友圈，就是在 T 恤上写了一个爱字，然后后面写了个不纠结，是吧？发到网上有很多的朋友就你在哪买的，我要。其实很简单，就把那个T 恤啊隔上报纸，用丙烯在上面写，写完了半个小时以后它干了，这个东西就穿在身上挺漂亮，洗不下来，而且非常美。
他在搓楼的过程中呢，他形成了那种皱褶，很有书法的那个雕刻感。那么反过头来呢，这些创意啊，对我们的年轻的艺术家很快都能够掌握。因此呢，我们计划呢，在两年内至少要和100家上市公司来合作，共同开发至少5000到10000件的产品。我们用这些产品和欧洲的、和非洲的、和有资源的这一些国家和地区进行对接，进行商品的互换，进行相互的经贸。其实呢，就是用汉字这个元素为媒，去做我们这个国家，体现我们这个国家的实力，这样的一种对接。3月20号左右吧，国务院呢发了一个文，就是今年，说一切创意的产品一定要落地，一定要做展示。所以现在啊，我们国家的各个地区、各个省市，至少报了大约7000个示范店、落地店在发改委。其实呢，这就是响应国家的一种号召，全民创业一定要有想法，还要有办法，让它生根开花。站在我们的角度，对汉字造木的这样的一种构想，那么从产品这个角度来讲呢，它是有落地，它可以开花，它可以结果，但是这个还不是最大的。所以我们呢就构想了一个，我们何不做一个汉字园呢？一个4平方公里的湿地，把中国40000个汉字，甚至更多的汉字，用不同的艺术家，用不同的风格把它表现出来，那相当一个盖碑，这4平方公里的这样一个盖碑，然后在里面呢做上一个中华汉字大殿。在这个大殿里面，我们的构想是至今为止中国最大的一个殿，才称为叫大殿，而且是汉字大殿。那么汉字大殿呢的博大精深，是完全能够容纳这样一个4平方公里湿地的这样一个盖碑，这样一个边界，这样一个各种艺术家的呈现。在这个大殿四周可以有中医，可以有草药，可以有很多相关的中华民族精英精华的部分在那里面呈现。这个时候呢，我相信习近平啊主席再来接待外国人的时候，也许就不在北京，也许就在我们武汉。因为我们武汉想第一个做到中华汉字那个大园地也好，那个大库也好，是不是啊？那个罗带武汉。我这一次带到内蒙去，就和朋友聊天，内蒙的一个副主席说啊，哎，你为什么不把这个东西放在我们内蒙来啊？我说你内蒙啊有那么好的草原，你为什么不做滑雪场、滑草场，非要去做这个呢？因此呢，我和胡总啊、立恒还有很多的朋友，我们想的原创的东西一定是根据现实的条件、现实的状况，顺应时代潮流，就当地的地形地貌特点来展示我们对汉字库的理解。所以汉字造木呢是一个非常坚实的项目，我们会带到10000个企业家，同时我们还会招募和影响10000个讲师到全世界去宣扬我们的汉文化。汉文化如果通过这样一些项目的努力，对我们中华民族在国际市场、在国际的地位都有很高的提升，
让我们中华的文化真正的深入民心。所以我们提出来用5年的时间，让全世界每一个家庭都拥有一件汉字产品。那天和朋友聊天，他说美国人啊可能不是很在乎我们的汉文化。我说其实 NBA 有很多的球员身上刺青刺的也是汉字，只不过是呢他对汉字不了解，他可能有时候用另外一个刺的，可能有的就是傻傻这些他自己都没有想明白的字刺在身上。有一天我跟那个朋友说，朋友说如果美国人要刺我们的汉字在他身上，这些刺青的费用我们可以跟他全免了。那么由此呢，这位企业家展示了的爱国热情和我们自己所想到以后经过努力来做到将汉字推向全世界，这是完全有可能的。中国汉字啊其实最早是由象形，包括用在甲骨上刻的那个观察的那个外形，就是有点像这样的象形字，所以其实很好理解。我们知道音乐就是个符号，为什么外国歌外国的曲子你那么喜欢听呢？其实是感受那个节奏。中国的字是有一样的道理，它就是一个象形的一个比较。你比如说我简单的介绍，你画一横嘛，我理解它就是个地平线，你上面加一点嘛就是上啊，下面加一点就是下呀，上面写一个圆的打一点那就是蛋嘛。所以说它有很多很多象形的意味，包括手啊头啊等等等等，有很多都是象形的，十二生肖就是典型的例子。因此如果我们通过象形的解释让外国人知道中国人造字原来是这么有趣这么样的生动，在那个年代观察生活是那么样的细致，援引到今天汉字是世界上唯一具有情感的符号，不像欧美不像其他的一些国家，包括古希腊他们的那些勾勾款款，说实在的绝对没有中国汉字那么有魅力那么有趣味。因此呢我们在这一点上来讲很幸运，我们的老祖宗给我们留下了很多这样的一字一画。中国的文字每一个字其实就是一张画，从这个角度来讲汉字造目前头不可限量。如果大家有兴趣，如果大家对这件事情有自己的或者说尝试或者说追求，都可以和我们联系，我们会积极支持或者说引领您的创作达到您想要的那样的一个氛围。更多的好的东西可能我们还会追加投资和你合作，把汉字的创意把汉字的产品做得更完善更美。我们也会有新的关于怎么样整合怎么样把这样一个产业做大的理想。刚才是我们的主持人说时间的那个关系你可以多讲一点，其实我讲啊我也不耽误大家的时间。我做了这么一个引领，我做了这么一个宣誓，希望大家热爱汉字，希望大家只要有想法就给我们提供，只要有办法我们就可以合作来共同把汉字造目推向世界，为世界为中华立一块汉字丰碑。谢谢大家。好的，谢谢我们的王董事长。顺便跟大家提一下，我们王董事长呢也是获奖无数的书法家，他的正职是董事长，可是他的副业呢其实是在国内呢是非常有名气的书法家。
接下来呢，我们即将是邀请三位路演的嘉宾呢上台与我们分享。第一位呢，他是一个穿着非常时尚、品味、审美观呢啊，对，就是你啦。可是等我邀请先啊，先不要站起来。他就是我们 Lottie 潘圆圆，他将为我们分享呢时尚制定化全球产品链平台，请大家以热烈掌声来欢迎 Lottie 上台。看他一身的打扮就知道他是走在时尚的尖端，审美非常独特。大家好，今天有一点点的冒昧，有一点不好意思呢，因为台上呢并不是我的专场，所以上台的时候呢我基本上是忘词，所以请大家多多见谅。今天很荣幸受邀来到这个2017的这个 CCIF 的峰会现场，那么看了汉字造梦呢，我觉得我很有感触，所以呢有几句话想在这里表达一下。人类从来不缺乏梦想，但如果只把梦想当作神话，那可能只是远远的留在想象，直到有人开始认真描绘，不断尝试，才能把梦想变成现实。这些话是我刚在台下看着这个梦怎么说汉字造梦，我想说用这句话来谢谢这个汉字造梦，他把我们很多的梦想都在汉字造梦中体现出来。接着呢，请大家让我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是 Lottie 集团的 CEO 潘圆圆，来自新加坡。那同时呢，我也是一名健康产业的管理人，那也是一名餐饮的投资人。因为很热爱时尚，所以一直坚持追求，并一直在这个经营着相关的行业。今天呢在这里跟各界不同行业，然后呢不同国家的朋友们来分享我们的定制产业平台。关于时尚，很多朋友都有自己的说法。有的人说，哎，我穿着一个流行的衣服就是时尚，也有人觉得自己我有一个很专属的形象就是时尚。没有，这是见仁见智的问题，谁都没有办法很清楚地说出来，但它呢却是跟我们每个人的生活息息相关。在我个人认为，时尚它是一种精神，在你改变创意的时候，它已经就是时尚，不知大家认不认可。不好意思，我得用稿了。因为关于时尚定制很多人很难明白，那么今天呢我就想说在这里跟大家好好分享。一个时尚达人来跟大家分享实在是太好了，我好喜欢你身上穿的衣服啊，也是定制的吗？是的，是的，我们所有的服饰都是设计师的作品。哇，每一件穿起来都是力量。众所周知，时尚的一个重要特征就是消费者可以按照自己喜欢的方式来呈现自己，
凡是可以标准化、规模化的产品，消费者就会觉得有太多的缺憾。因此，按照消费者要求的定制服饰、配饰产品，不仅实现了消费者的梦想，同时也是更好地将消费者的个性元素融入在时尚潮流当中。因此，在追逐时尚化和个性化的今天，时尚定制从小众化来到了大众化的视野。Lotte 创始人黄晓玲女士，她看到了定制市场的未来的发展前景，创立了 Lotte 集团。Lotte 以打造全球领先的定制生活方式平台为目标，围绕设计师品牌管理为主营的业务，串联上游柔性供应链平台和下游商业地产终端，提供定制产品及定制服务的一站式解决方案。同时战略投资时尚餐饮、教育、健康、文创、旅游、酒店多种业态，构建了多元化的消费场景。核心的优势最终完成了定制化产业的生态圈。对于定制时尚产业平台来说，平台是承接设计师、消费者、投资人的重要载体。对设计师而言，平台对年轻设计师的挖掘和助推有着很大的关键。它集中最优质资源，帮助设计师成长，为设计师提供完整的上下游供应链、专业的市场运营管理、多元化的市场渠道和雄厚的发展资金支持。这些平台资源成为新生代设计师的发展强有力的后盾，而这些设计师未来也是平台不竭的优质的内容源。而对于消费者而言，平台可以让消费者直接面对设计品牌的前沿设计。那么在去年的五月份，我们 Lotte 在巴厘岛邀约了100多位的设计师到巴厘岛与我们签约。这个呢，签约的设计师有着国际设计师纪文波、国内设计师刘思聪，包括新锐设计师阿亚玛。他们在这个平台里面壮大了我们这个定制产业的中坚力量。那么同时呢，也让这些设计师在这个平台里面发挥了他们的最新的时尚设计。未来 Lotte 会承接更多的设计师，我们的目标是把中国的设计力量带向国际。那么在未来也就是在这个2017年的五月份，未来的29号至31号是我们 Lotte 每年一年一度的这个时尚盛典。那么这一次的盛典主要就是要把我们东南亚的设计力量带向国际，也同时也把中国设计师带向东南亚。所以希望在座的朋友如果有兴趣，可以去参加我们的五月份的盛典。这是一个国际的交流平台。那么我在这里就是以 Lotte 的 CEO 向大家这个怎么邀请了。那怎么说呢，今天呢这个峰会其实就是平台与平台之间的一种沟通，
那么我也希望未来我们有更多的机会跟大家做一个深入的交流，可以跟不同行业的人我们跨界合作。谢谢，我真的很不适合在台上。没有啊，你很适合，尤其是你的鞋子哎，闪闪发亮的，就像你一样哈。谢谢你，你鞋子这一边请哈，潘小姐说得太好了，她身上穿的跟你说，50年后你穿出来依然是非常时尚，因为就是经典款。同时呢，我们也希望有更多亚洲的设计师呢能够扬名国际。接下来呢，我们这一位路演嘉宾要说的课题是非常有趣的，因为就是智能机械人酒店，大家听说过吗？就是酒店里面应该都是机械人在工作，你骂他他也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好，现在我有请呢 Mr. Jerry Ho 上台为我们仔细的解说一下这智能机器人的酒店，请掌声欢迎 Mr. Jerry。 你把你的员工也带来了吗？好，这个是我的员工。如果他惹你不开心，你只要把他的电池还是把他电源关掉就好了，是吗？给他坐吧。好，今天对他好一点，给他坐。首先下午好，小弟叫 Jerry Ho， 是马来西亚人啊，也是谢谢 Javin Tan 邀请我来演讲这个 Robotel 是什么。当我知道这个是个文创的演讲，所以我把我的演讲缩短去讲文化。什么叫做文化？文化在每一个人的角度上面是不同的，就好像洛迪小姐所讲的是什么，就是美术啦、艺术啦。而且我从这里我学到了一样东西，就是那个不倒翁的茶杯也是一个文化开始啊。那我们讲态度，什么是态度呢？你知道美国的黑人吗？美国的黑人就是用态度来赢取了全世界的注意力，那就是态度了，它也是各种文化。那信任，有些人不是为了宗教而且吃素食，那种就是这种信任。语言当然了，今天的主题就是文字，汉字造梦。再来呢，风俗。风俗是什么？你知道吗？我们结婚啊，华人啊，要过大礼啊，也就是个风俗。那如果你是做企业的，你可以看到这一盘吗？就是送大礼的时候，我们里面要有拥有什么东西？就是把我们的文化跟企业加在一起。再下来，这仪式，美国人、犹太人太厉害了。他告诉人家说，钻石是永远的，所以结婚的时候一定要有这个仪式。所以你们去想想看，我们在做文化的时候可以把这些东西融在你们的文化吗？再下来就是生活作风，有些人是喜欢新潮的，有些人是喜欢古风的，对吗？也是有些人喜欢特制造的，这个就是我们所讲的生活作风了。再下来，宗教，全世界有很多很多不同的宗教啊，当然离不开的我们的就是食物了啊。马来西亚就是个很好的板块，我们太多食物了。
刚才我所讲的就是这个艺术啦、美术啦、戏剧、音乐都是一个文化。那你要明白，每一个文化都是独一无二的，全世界是绝对没有的，不管你是哪一个种族都是独一无二的。文化的元素，其实在文化里面呢，我们可以找到六个元素。第一个就是愿景，第二就是价值观，再下来就是实践，人，故事，你有一个动听的故事吗？再下来就是地点。我们所看到的这个 Tesla， 他给你我们的是什么愿景呢？他愿景是说，将来的每一辆汽车都不需要电油了，只要我们有这个电池，这个汽车就可以走了。所以做一个文化，你有一个好的愿景吗？刚才我听到王总说的那一句话，我好喜欢哦，啊，走出中国，要每一个人都认识汉字，那是一个愿景啊。谢谢谢谢。那价值观，这个是个很重要的一个元素在里面。什么叫价值观？苹果，每个人都知道叫做苹果，为什么它会这么的出名呢？因为它的价值观很不同，英文叫做 think different， 它是个人所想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所以它的价值观在它的文化里面呢是这么的成功。实践，我们看到佛家，佛家有什么人？就是有出家人啊。如果你是基督徒，你就有神父啊，是吗？我们的马来西亚的回教，中国的回教，我们有 imam， 再下来有好多不同的。那里面有什么？刚才我们的六个元素里面就是有人。一个文化没有人在实践的话，就没有文化了。有动听的故事吗？三国演义啊，多少年了，日本当这个神书来读啊，就是一个很动听的故事，历史啊，不是故事，是个历史啊。阿里巴巴，大家都知道中国的首富啊，阿里巴巴，但是在阿里巴巴也是一个故事啊，对吗？还有我们有 Alexander the Great， 很多人不大认识这个人，但是他是个伟人。为什么我会把他拉进来呢？因为下一个你就会看到一个元素在哪里呢？就是地点啊。不管我们是从哪里来的，都要有一个出发点，发生在哪里，在哪里发生这个文化。刚才我所讲的 Alexander the Great， 你知道他最后一站在哪里吗？在波斯国的 Persepolis。 为什么我知道呢？因为我去过伊朗，所以我知道了原来这么动听的故事是来自这里，这个文化是多么的感人。我现在所讲的就是当两个文化发生的时候，就是今天的主题叫做文创。文创就是把两个不同的文化融在一起。我今天穿的这件衣服是为这个大会而特别制造的。我现在穿这个 songket 有100年的历史，我里面的 batik 也是100年的历史。为什么呢？因为如果700多年前郑和不来了马来西亚，我们今天就不会在这里演讲了。就是因为有两个不同的文化融合了，有了我们今天的马来西亚爸爸或是娘惹。所以当你要做一个文创的时候，我们不要去害怕它，我们要拥抱这未来。
你要去了解它。我们现在讲的文化有艺术文化，我今天不讲艺术了，因为抱歉，小弟不是很有文化艺术的，这里太多文化艺术的人了，我是个商艺人，我讲商艺的文化。什么叫做商艺文化？商艺文化绝对绝对不可以离开这个公司谷歌。你知道谷歌最出名的就是他们的企业文化，他们把他们的企业的文化做到的这么漂亮，把每一个员工都照顾得这么好，所以他的每一个员工都是卓越的，这个就是他们的公司的文化了。请问大家都是企业家，你们 的企业里面有文化吗？看到手机了吧，手机的进化文化，从我们以前啊，或者大家都很年轻哈，啊，我比较老啊，小弟今年已经过了50多岁了啊。大家都拿过大哥大吗？那个大大力的砖头的吧，到现在可以做的东西是太多了啊。而且在这个文化改革里面，你知道做了多少钱的营业额吗？那是万亿。再下来，我们一直在讲这茶，但是大家知道茶是如何演变的吗？真正的茶是以前从这个锅子里面包着那个茶，到现在你可以看到我们马来西亚把这个茶的文化做成 Daydari， 而且是罐装。我今天还想买那 一套茶，哎，他们还厉害哦，把它变成粉装，太厉害了。你知道这个茶只是单单一个茶的进化已经养活了多少亿的人在这个世界上吗？从采茶种茶到制造茶。所以文化很多人说是不赚钱的，其实不是，只要你动动脑筋，杯子啊，锅子啊，茶壶啊，好多东西都是在里面。单单一个普洱啊，我想买普洱啊，他告诉我有1000种啊，我怎么买啊，对吗？我今天要讲的是未来，未来的趋势会造成一个新的文化。什么叫未来的趋势？物联网大家都知道了，是不可避免的东西。我相信很多人不知道什么叫做新知机接口吧，人工智能。有人知道吗？什么这个叫做 Brain Computer Interface 吗？也就是说将来我们的手提电话哈不需要了，为什么？用我们脑，我们脑想着什么东西在电脑里面就打字出来了。不要笑哦，这是真事来的哦。所以文化已经去到这么大的趋势了。自动化，还有当然不可以减掉的就是机器人了。我现在我们的集团已经筹备着要开我们在马来西亚第一间的 Robotel， 也是智能机酒店。我们第一有一个愿景，我们的愿景是什么？我们愿景就是 Stay in the future， 也就是说中文，你来到我们酒店你要享受的就是你要住的最现代的东西。我们的价值观是什么？我们的价值观就是Dream Beyond， 一个是住嘛 ，Dream 梦，我们还要梦更多的不同的东西，因为每要给我们的顾客，每一个顾客进来的时候，我们的体验 experience 就是你的顾客的体验是完全跟市场上是找不到的，所以我们叫做我们的 slogan 就是 Stay in the future and dream beyond。这个叫做掌门人啊，之前我们有一个开门的小伙子，现在
不需要了，有一个机器人帮你开门。但是那个机器人不是很好看啊，放心，我找一个更好看的。这个了，这个是谁？哎，不要笑，是真人哦，这是真的，这个就叫 Hanson， 这个很贵的机器人。当然，它不单止这个可以开门啊，还有以前帮你拿的包包的服务生乱丢啊，我相信洛迪肯定很生气啊，把你这么名贵的包包啊挂上了，放心，我们有机器人帮你送到您的房间。以前在大堂里面大家都是在等着 check in， 现在不需要了，日本是第一间开这个智能机器人酒店，全都是自动化了。再下来行李，以前的行李都是这样放，你不要以为你的名包包啊都是放在很高贵的地方啊，这个酒店啊，哎，对不起，我说了，我们酒店的弱点出来了，哎呀，对不起，那这就是这样了。但是现在你看到这个小孩子吗？这张照片我真的好喜欢，为什么呢？这个是将来的文化了。你们想想看，你们的小孩子下一代，如果你还跟他说，哎，我们放这个行李在这里，他说不需要了，为什么？因为从小到大都是养成了一个这样的文化，有机器人把我们，其实你看近一点呢，他是把他的文具玩具收在里面，这个就是。再下来送货服务，送货服务呢，当然每服务生可以送货，但是这个是机器人送货。那我这里啊要跟你大家讲一个故事，将来的趋势是怎么样的。如果我是一个酒店，我有400间房间，每一个班接班我需要两个人，一个人是1500块马币，我需要6个人，但是还有我们叫做 HR cost， 每一个人的 cost 这是一个本钱应该是2000块，一个月我需要花到12000，这是12000。12000的话，我还不可以保证他，我们的另外一个好的种族的朋友，有时候你知道了，拿了钱工钱月头不来上班，大家都遇到这个问题吧？啊，公共假期啦，今天我都不知道我的员工有没有来上班。但是，一个机器人是365天公共假期都是在做工，而且本钱才5000块马币。我要请6个人，现在我只要把一个机器人放在我酒店，我已经拿掉6个人了。所以今天大家还不创业的话，以后我叫我的机器人来跟你们创业了。厨师，你知道这个是刚刚引发出来的 Michelin 厨师啊，不是普通厨师啊，是个 Michelin 厨师来的。下面那个再多一个，不，大家看不得很清楚，是冲咖啡的。我们的公司在研发这一个很特别很特别的机器人，你们是第一个知道的，也就是我们马来西亚的国宝 Datare 机器人。你看刚才我所讲的茶去到多远吗？茶从茶叶到茶罐，而且我可以把机器人的文化创在茶叶里面，把它做成那个拉茶。如果你们不明白，中国人不明白我们怎么叫做 Datare， 就是拉茶拉咖啡，而且是个机器人。大堂的酒店经理也是没有了，将来就是一个机器人跟你讲话。我不需要再讲太多了。还有看得到吗？服务生服务到了几漂亮，你进去房间也不需要用手去按那个钮了，现在只要告诉这个机器人开灯，开我喜欢看的看我你喜欢看武打戏啦，它全部都可以帮你一一的做到了。你喜欢的音乐
你喜欢所做的每一样东西都可以。那最后一个很重要的，如果你们来我的酒店，尤其是男士哈，来我们家我们的酒店住，我给你保证，如果你老婆跑来找你的话，你有问题找我，因为为什么？我帮你解决问题，我把你的女朋友换掉一个机器人。那这就是我所讲的，机器人酒店。其实机器人只是一个工具罢了，但是我们把它变成一个文化，酒店也是个文化，把两个文化融合在一起，创造一个新的文化。但是不只是这样的，在下这里大家都是创业家，我们一定要去把文创这个字再创多一个高峰。我也不讲这么多了，因为我的女朋友在等着我回去我的酒店。谢谢大家。好，谢谢 Mr. Jerry。现在的科技真是日新月异啊，配合着我们的创意的话，没有事情呢是不可能的。可是各位先生啊，各位在场的先生们，你要知道女人的第六感是很敏锐的，即使是换了机器人我们还是知道，对，因为小三通常是有香水一闻就知道。好了，现在我们邀请最后一位的路演嘉宾，他有一个非常有趣的名字，他就叫阿四。阿四呢，广东话就是阿 C， 就是佣人的意思。现在今天呢，就阿四读书会呢，会与我们分享以书会友，请大家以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最帅气的阿四上台。好的，阿四先生。一个非常，相信大家都想知道为什么要叫阿四嘛？对华人来说，四也不是一个非常吉祥的号码。大家下午好。各位，这个是中秋时代的意义，是问候。他在向大家问候。然后刚才司仪有问题。没关系，我来做旁听，我帮你拿着就好了。好，阿四这个名字呢是来自佛教的四念处，观身不净，就是我们有鼻屎啦、眼屎啦、耳屎啦，全身都是不干净的。那么我就用来你对我错，你对我错是一个。阿斯的第一个精神，第二呢，关心无常，你大我小，你大你可能会知道，我小呢我还有发展的空间。那第三呢，就是观法无我，你有我无，我无中未生有。那第四呢，就是观受是苦，你乐我苦，你乐极呢可能会生悲，我苦中作乐，那么我习惯苦了，所以再大的苦也不怕，这是以阿四为名的原因。好，在场所有的丈夫啊、老公，你们也要记得这阿四哦，这样会开心一些哦，习惯就好。好，谢谢。我相信早上你们都听到，现在呢，你们都听到我们分享嘉宾的分享，好不好？来，给他们鼓励的掌声。还有刚才我们路演的两位嘉宾，一位是潘圆圆，还有一个是 Jerry Ho， 来给他们一个掌声。那我相信大家有听过十年川下无人问，一举成名天下知。我们就举个例子，音乐家他还没有成名的时候，是不是每天都在练习啊，苦练，十年后呢他就一举全民天下知。假如他一天不练习的话，什么事情会发生呢？只有他自己知道。
一个礼拜呢，左右邻居都知道了，一个月呢，天下人都知道了，是不是？同样的，如果我们一天不读书，没人看得出。如果你一个礼拜不读书呢，讲话会泡出。如果一个月不读书呢，智商会低过猪，同意吗？好，在这个时代呢，我相信叫人家读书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那今天呢，我想借用这个平台呢，鼓励大家读书。我就拿这本书来做举例。有看过这本书吗？唤醒心中的巨人。20年前这本书红遍天下。那我就把里面其中一个故事跟大家分享。曾经有一个年轻人呢，他走过河边，就听到人家喊呼叫声求救，他义不容身的就跳进河里，把他好不容易把他救起来，人工呼吸之后，他要准备离开，又有两个人掉下去，他又去抢救，结果4个、6个、8个，他精疲力倦了，他要知道到底上面发生什么事情。原来上面有一群人把人丢下来，如果是你的话，你会怎么样做？肯定会阻止上面的人丢人下来，对不对？不然你这个工作呢，一直做不完了。那么这本书主要是强调一样东西，每个问题一定有它的根源。但是呢，我就把这个故事跟大家分享呢，是告诉大家里面有4种人。第一种呢，就是被人家丢进河里了。假如他不懂得求救的话，他就是一命呜呼了，他的人生就是这样过了，他觉得这是他的命运。那第二种人呢，就是救人了。那么今天我们来这里上课了，可能我们就是被人家丢进河里了，但是我们还懂得求救啊，我们觉得还学不够，所以今天就来这里啊，听这些分享嘉宾啊，他们就是第二种人，就是来跟大家分享他的成功。那第三种人呢，就是上面阻止上面丢人下来的那个，就是领袖，做对事情。刚才是救人的，是把事情做对，是经理。那第四种人呢，他上了课之后呢，他就玩弄他的小聪明，愚弄人家，就是专门丢人下河的。那么为什么我说这个很重要呢？艾瑞准备了没有？准备了啊。那通常一本书呢，或者一篇文章，等一下下完课之后，我会发 一篇文章给大家，你可以在线上做讨论。不管是一篇文章或者一本书，它的title、它的题目《唤醒心中的巨人》，你掌握的要义，到底这本书想要跟你说什么？所以很多人会提出意见，这本书不应该叫《唤醒心中的巨人》，啊，他可能他说应该放《唤醒心中的小人》，明白吧？就每个人有不同的意见，当你来读书会呢，你就有机会跟大家做交流。这个是第一个环节。然后第二个环节呢，就是欣赏要义。每一本书里面呢都有一些精华，你读了，你想跟大家分享一段的话，或者一个故事，或者一个小情节，你想要跟大家做分享，就好像刚才我讲那个丢人的故事。那这本书呢，里面也讲作者他本身的女儿，他时常去上爸爸的课 ，Anthony Robbins 很出名的，他每一场都是赚千人的。他女儿很享受那个会议，他在那边学到目标的重要，所以他一心想在洛杉矶，就是 Disneyland 啊，尼西乐园做表演。那么刚好有一个比赛，只有冠军的人才可以去那边做演出，所以他就
根据爸爸的步骤贴一个海报，整天提醒自己，这个是他的梦想，这个是他的目标。结果呢，好不容易跟几百位人竞争，他拿到冠军。拿了冠军之后呢，他就有机会从三藩市到洛杉矶去表演，每天三点放学的时候有专车特地载他从三藩市到洛杉矶，几个小时的车程。到那边的时候呢，已经很累了，还要去表演，表演了之后呢，连夜又赶回去，明天又去上课，上完课又再上去。大概一个礼拜之后呢，他就跟老爸讲，他说，你一直讲目标很重要啊，但是为什么我不快乐呢？那么他爸爸就问他，你到底要的是什么？结果他就说，我去享受你的培训，我去享受的家庭乐，就是大家可以一起上完课之后还可以去麦当劳啊吃点心之类东西。说他问爸爸，我现在怎么办呢？他说，既然这个是你要的，这个才是你真正要的，那么那个冠军呢，只是你想罢了，不是你真正要的。结果爸爸就找那个第二名的来取代，那么这个问题就解决了。那最近呢，我有个朋友，印尼的朋友，他就跟我分享一样事情，在纽西兰，他一个台湾朋友，他说跟我们都一样，很想有别墅，有游泳池，也最好是有牧场可以骑马的。那么他就讲他的台湾朋友在纽西兰，那个别墅呢是有游泳池，可是一年只用一次，结果生了很多野草，生很多蚊子，结果中三慢啊，得不偿失。那个牧场呢，起码也是啊，一年一两次罢了。所以有时我们想跟我们真的要呢是两回事了。所以这本书呢肯定是会帮到我们。那在读书会呢就可以分享啊，哪个部分你喜欢呢，你可以拿出来跟大家做交流。那第三个环节呢，就是你有疑问，你不同意作者所讲的，你觉得这样写是不对的，我不同意这样讲啊。有些人讲说，哇，你只要努力就可以了，你就可以成功了啊，努力只是一个部分啊，还有其他的因素了，所以不能够说尽信书不如无书。那第四个环节呢，就是你如何把书里面的知识呢，或者生活的情节拿来跟大家分享和应用在你的日常生活。然后比如说一个句子叫做坚持到底才会成功，那么你如果相信这句话呢，你就会坚持到底，一直到你成功为止，不会放弃啊。那么还有其他，就是说人家讲失败者不逃避，逃避者不成功，就是我们要面对，那个很重要了。然后第五个环节呢，这是延伸思考。讲到这本书呢，你就会想到还有其他书跟这个有相关的吗？或者你的生活情节跟这本书有相关的吗？那么你就会去找一些书跟这本有关系的。然后我举个例子，这本书呢就会使我想到我要读另外一本书，叫《问题背后的问题》，这个是 John G.米拉写的啊，Question behind question， 有翻译，有中文翻译。他讲五样东西很重要了，大家都听过，为什么，什么时候，谁，如何，怎样，这五样东西。他说呢，我们不可以问为什么你这么迟回来，为什么你的功课还没有交上来，为什么这个，为什么那个。当你开始问为什么呢，你永远永远得不到真相，因为他会制造一个谎言来掩盖啊。他本来要告诉你他车坏所以才会迟到，可是你这样兴师问罪呢，他干脆不要跟你讲了，让你去怪他了。那么你再问是谁害你成为这样懒惰了，
你就会找一个替死鬼来顶替了，你也不会告诉真相。然后再来说，什么时候你要改变呢？你就会说，一天拖一天，明天又后天，拖延。但是如果你懂得问那两句话，那个就很重要了。我如何可以帮到你？ How can I help you？ 啊，我能为你做什么？ What can I do for you？ 当你讲这两句话的话呢，你就无形中把对方的问题成为你的问题，你是同一两船的，不是说你死你的事。当你提问那两个问题呢，你就跟他一起游泳。讲到这里，有什么？我怕我讲得太快了，有什么东西要问的，我应该让每一个环节都让你们有机会问。有东西要问吗？假如没有的话呢，我想用你们的手机，你们开那个 WeChat 呢，下面有四个钮，左边的第二个钮呢，你动一下。左边第二个钮你动一下，不是有个 contact 或者我们叫通信处呢？那么你动一下呢，上面有一个加，你按那个加，那么你就来到面对面建群，或者英文叫 join private group， 可以吗？啊，你们动一下，那么你就跟着我写2017啊，2017。好，请大家打开微信。啊。进来没有？2017，这边有线吗？大家有网吗？很好。2017有吗？啊，大家放2017，我们就全部人进来这里了。还是很慢，啊，来了，很多人进来了。大家就成功的进入了那个群组吗？有吗？2017。啊，谁不会的举手一下，其他人帮忙一下好不好？2017。2017。2017，只要是输入2017就可以了。2017之后还要找些什么啊？啊，2017呢，我。好，Daniel 在哪里？你把那个东西放进去，那个自我介绍了。好，有什么疑问的话，大家可以举手。哦，重复。Okay， 当你好，进了。从微信开始吗？从微信开始 ，OK。微信呢？啊，第一面呢，你进微信的时候呢，就有四个钮。第二个钮在左边，左边算起，我啊，每个人都是左边第二个钮。有吗？英文是写 contact， 华语呢是通信处。你按那个，那跟着你就打2017。好。有吗？目前为止，有谁遇到任何的难题的话，请举手。可以吗？都成功的进入了吗？进入状态了吗？当你填好的时候呢，我就会把这本书呢，580面 ，ebook 给你。哦，580面的书就这样子送给大家。580面。那7月15号呢，我们有线下的活动呢，你就可以来参加我们的读书会。7月15号，下午2点到4点。然后我顺便在这里提起呢，每一本书呢，作者通常拿3到4年的时间写下他30到40年的经验，我们可能拿3-4个礼拜时间把它读完，结果你来阿斯读书会呢，2-3个小时做一些交流呢，无形中你就把人家的30年的经验吸收过来了。所以想想看，如果你读10本书的话呢，一年你就有300年的智慧，功力深厚。OK，
假如有东西要发问吗？我们是去年四月四号开始运作，目前我们已经进了四个国家，韩国、中国、新加坡跟马来西亚，那么总共有35个群。那七月十五号马来西亚会第一场跟大家分享这本书《美丽人生的秘密》，我会请这个作者来跟大家会面，580面。那么只要你刚才加到群之后呢，只要你写自我介绍之后，我们就会把这本书寄给你。e-book 啊？电子书。电子书，电子书。大家就可以随时随地呢，就把手机拿出来翻阅这本书，不需要带那么大本。啊。同时把当中的精华呢也吸收，30-40年的精华呢都在一本书中，你只需要用2至3个星期就可以把它参透。变成是你的。我们中国人就是东方人，几千年前就讲活到老学到老，西方呢就讲 long life learning， 终身学习。2003年，我们的马华总会长就是王家定都提倡那个时候终身学习。那么现在呢，我们就重新把它运作过来。明天我本身还有在现场，如果你们想在你的公司、你的社团或者你的学校要成立读书会的话，我们愿意帮忙。那么明年我们想在4月23号，就是星期一，明年想办世界书香在这个地方，那么我们会邀请世界各国的读书会来马来西亚，那么你们就有机会跟他们接触。在台湾现在有2000多个读书会，那瑞典呢，你可能不敢相信，总共有35万的读书会，他们是最先发起的。然后当初是一群的喝酒的人，然后过后呢他们就坐下来做讨论，然后慢慢的就演变成一个读书会，然后现在风气很盛。然后我就分享到这里，我祝明天大家母亲节快乐，谢谢。谢谢我们的阿四先生，感谢你呢为我们大派精神粮食，谢谢大家呢。如果什么疑问的话，等下呢可以亲自去找我们阿四先生。好了，今天呢我们文创峰会2017的第一天呢就圆满结束了，谢谢各位的捧场。明天呢我们不见不散，9点开始呢我们就可以报到了，而且我听说找到的首几位呢还有小礼物收，所以记得啊，明天准时9点，10点呢我们会正式开始我们的高峰论坛黄金10年。同时呢我们也有4位非常经验老道的主讲人呢会与大家分享文创创意产业和影视娱乐完美结合，无形资产证券化，知识产权的重要性，和用80后、90后思维完整中国传统文化。所以请记得大家明天要准时到哦。我们的峰会呢是会从高峰论坛10点开始，9点呢就会接收报道，而且还有礼物。再一次的谢谢各位今天呢专程来出席我们的活动，最后一次给你们自己一个热烈的掌声，谢谢你们。